要来介绍一位是靠阿克拉假唱的，一位 BP 的一位歌手，靠阿克拉赚非常多钱的蓝天。吉他声伴奏着爱情的歌声，孤单的人影，唱出着无奈的心声。我比别人卡认真，我比别人卡打拼。为什么比别人卡一命啊？啊，凄凉的吉他声，愈弹是心愈痛啊！啊，命运的吉他声。两个吉他声，啊，愈大声心愈痛啊！命运的吉他声。死囡仔模仿我，敢那未输张英刀的，又发生什么代志？你爱靠，你爱怪你家己啊！你家己什么面相？我家己到什么？你讲话拢爱安尼，拢安尼，拜托的。伊比你较神啊，囡仔呢？这真假的？我不跟你，跟你臭大汉，家己面相都不好，对不对？你大概像我拢安尼，我学到我了解我做啥？你起码怪分寸就对啦。系啊。不是啦，无代无志坐椅啊就好。即摆我来换一块轮椅，即摆人家叫我来买轮椅啦。你敢会用你的温暖小灶来解决好唔好？哦，哎，即阵妈祖先解决啦。MD 白雪公主哦，不是那个时代。那个我这世人上钦佩官星，我的偶像就是姚思荣。哦，啊，因为我都打出道无偌久的时阵呢，我甲姚思荣有时常不管是到同台的演出。什么？你在讲国语哦？当地的演出啦，是什么叫同台的演出？我讲同台演出，你突然都现在讲呀？我说同台演出。哎，帅，你是讲吃无唔对呢？不是，我讲话，因为姚思荣跟我呢。姚思荣不是姚思荣。哎。好啦，我反正我来卖家己的负责，女的人，我家己的负责，你那个该收家钱，你卡那个来借钱。哎，对，你想我是卖底薪的我，你这么负责三亿了，你那个底薪的我，你可能变四亿，我骗你。哎，个空空。你是讲失忆啦？啊，失忆。哎啦，失忆。我讲啊，人姚思荣啊，你看，正刚才卡扎出来，拢穿这款礼服。你不是模仿我，只得甲我穿穿的。你穿的敢袂快？较早穿唐装呢，较早穿唐装呢。我较早学伊外派剃头，你知影无？我去买鞋啊吼，我买一卡无人要卖我呢。真正啊，我甲头家讲，我一卡无效啊，你卖我一卡好唔好？伊讲袂使，我就一届买两卡。啊，我一卡等，我即卖等一卡穿咧，啊，伊个够真诶啦。啊，要叫我提何相？不要提彭先生啦。要学伊吼，伊时常咧变化，
伊即卖唱，我甲较早的唱，我无甲同款。唱都有改变啦，唱又变呢。现在跟恁两个坐嘛，无意思，你起来起来。大家拢坐吗？敲边管咯，大家嘛坐嘛。阿姐阿姐，足侪人模仿这个阿杰啦，啊，然后蓝天上升。安那行，你嘛讲分解动作看嘛。其实吼，较早阿杰啦，学阿杰啦吼，足简单嘞。伊个面相真正死袂歹看，伊个面相吼，你敢知影迄落吼？有啊，敢那迄落，伊个七孔入来，最是孔，敢那面相八包，讲得落去有啥有搞过有啊？哎哎，所以讲，真凄惨，你不知哦？迄你爱接一个，迄你爱要学伊哦，你接一个就好。跟着学吼。啊，手会记得哦。像我咧讲哦，哎，有个人咧去学拢学安尼，这安尼唔是，这安尼唔是阿杰啦，这是变杰咧。啊，我给他变空安，空咧只变中风。啊，伊个手吼唔是爱注意，伊个只伊个有飘滴个哦。伊唔是伊个 QQ 是 Q 一半了哦。你无总有安尼是报名牌哦，吼安尼是报名牌哦 ，Q 一半了，你啊空。安尼系，啊有人讲话，我阿边哪系？一分钟海六十个，差不多四千个一分钟海六十个。啊，你注意看，伊那海海吼，海个边个会变上哦。这是较早啦，这是较早。即马无啊啦，哎，他坐轮椅，哎，即马坐轮椅较无共，伊即马咧唱歌较早无共，较早是我比别人靠人情，我比别人靠旁边啊，咧头皮害，即马唔是，伊即马进步啊，伊即马敢来用麦克风咧害，一个无人的海边。来来来，又起起，爱做的基地。今麦拢安尼，现在老啊，今朝我骗你啦。你今麦敢用这个海呢？啊？哎，你安尼问真歹回答哦。像你安尼，我是要来回答，我是用这个海。我是故意的，这样逃无吗？你袂敢要上来民族赶快的吗？看我嘞。哎，我行。哎，蔡嘉玲，我刚叫来，好不好？蔡嘉玲，青春四兄弟。你在困哦？我哪在困？你那戆神戆神一下。我是安尼，你看观众啊，啊，我这个动作看你哪有在搁搞模仿我的嘉玲啊？走落来。恨你这个伊当心，我受着哀愁的歌声，孤独的难了，唱出着无奈的心声。我比别人较认真，我比别人较打拼。为什么你比别人较歹命？啊，这样的吉他声，愈弹是心愈痛。啊，命运，命运。猜，哎，来吃好心，来吃好心。阿杰啦，站起来咯！阿杰啦，站起来咯！站起来，站起来！我你笑个东西！去哦，伊阿个死掉，较震惊嘞！我都是看你模仿个安尼，我当时我比别人卡认真。